Dengannya topik keseimbangan adalah keindahan. Ya, di sini leader yang selanjutnya untuk membahas topik ini adalah teman lama saya. Ya, pada 3 tahun yang lalu kali pertama kita berjumpa, yaitu di Loyang Topekong. Tahu Topekong? Tempat sembahyang. Ya, masa itu kita ngomong-ngomong. Dia adalah brother, abang daripada kita punya Pegasus 2, Victor Tan. Ya, masa itu saya kali pertama berjumpa sama dia. Pada pertama kali dia tak percaya sama juga. Tapi dia memang seorang leader yang niatnya untuk nak sukses. Ya, niatnya memang kuat untuk nak sukses, tapi dengan bidang yang salah. Menyebab dia menghutang bank dengan omset hutang bank hampir bankrupt lebih daripada 1 juta lebih sing dollar. Ya, masa itu kita berjumpa. Saya masih ingat masa itu dia adalah satu petukang untuk installation of the water filter di rumahnya. Ya. Jadi kita sudah buat appointment, saya sama dia pergi sama-sama. Masa itu dia memakai van. Ya. Dengan pakaian pekerja. Tapi semasa itu kita ada customer nak jumpa, dia menukar pakaiannya di belakang van-nya. Itulah kita memulai jalan Freeway International. Saya nampak dia memang adalah seorang yang saya rasa hormat sebab walaupun dia ada beban di segala financial dengan rumahnya, tapi niat untuk berjuang terus dia tidak hilang. Sampai sekarang juga dengan masa yang singkat dia bisa mencapai tim Elite Pegasus. Ya. Mau kau tahu, mau dengar apa yang dia dia yang ngomong nanti? Beri tepukan yang meriah untuk dia. Kita mengundang tim Elite Pegasus, Tan Kim Lee. Tim Elite Pegasus. 他越挫越勇，视挑战为战斗力。 无惧岁月痕迹，勇创人生价值。他用行动力跨越荆棘，他用凝聚力鼓舞团队。看准目标，冲就对了。他就是 Team Elite Pegasus Dan Kim Lee。 喊到就要大声了，我全部空了完了。OK， 我们首先要谢谢我们的 MC 啊，就，OK， 我也在这里谢谢我们这位总裁 Dr. Lim， 啊 ，Dr. Lim 文宏好，还有我们的3位副总裁 ，Cordia Ong，Thank you。 还有我们的副总裁Nato Kenny，Thank you。还有我们的 IVC，Thank you 你们，再给我这次机会。今天我要跟你们分享的是，平衡就是美。怎样平衡？你们有看到我们有没有带上我们的公司的那个 logo？ 有没有？有。那个6个重要吗？有。然后每个人都知道很重要。 那么今天我们来这边，我们要做什么的？我们要找成功是吧？那么我们今天什么叫成功啊？如果我们不知道什么叫成功，我们根本是不可能成功的，可以这样讲吗？对。So，成功它到底是什么？成功就是我们有设立了目标。啊，设立了目标，然后我们每天
我们朝向我们的目标，然后我们去做，然后我们一天一天的感觉到，哎，我们一直靠近我们的目标，那个就是什么？达到我们的目标，是不是？那么我们的目标必须要大，大到我们值得兴奋，然后我们去追求，对不对？同样的。 我们要追的时候，我们要去做的时候，我们应该怎样？要有计划。如果没有计划，我们是不可能成功的，对吧？对。所以在这里，我们一定要知道，成功是一天一天的追求，然后我们一天一天的感觉到，这是一个很个人的事情的成功。哦，那么我们朝向了这个目标的时候，我们就上了他的，他上了什么？ 成功的旅程，它是一个过程来的，哦，对不对？对。所以今天我开始要跟大家分享，哦，六大目标。大家早上好，好，好不好？好。首先，第一，我要跟你们分享的，经济重要吗？ 经济很重要，对吧？但是如果我们没有健康，我们有很多钱，我们是千万富翁、百万富翁，有没有用？没有。有钱可以看医生吗？真的没有用咩？没有。真的是没有用了。哦，我们有多少钱，我们会连累我们家人吗？会。会不会连累我们家人？会呀。 不是单单连累家人，我们本身都只能躺在那边，动也不能动，有钱有用吗？没有。就好像我本身，哦，我有个朋友，哦，他跟我同年的，哦，他在34岁的时候，他诊断出，哦，他身体不知道为什么脚软了，他脚软了，然后他只是可以做什么，躺在床上。 但是他很有钱的，他最少是一个千万富翁来的，30多岁而已，啊，但是有用吗？真的没有用的。同样的，有一次我去他的家的时候，他问我，现在我把所有的钱给你，但是你必须要跟我同样兑换，叫我躺在那边，然后看着股票，他的股票一直在赢钱的，给你们，你们要吗？ 很多钱呢，千万呢，不要。等一下要的报名一下，还有很多人现在要这样兑换的，可以吗？阿贝要。<笑>哦，同样的，没有用的，多少钱都没有用。诊断出他完全在几岁，在40，就是前4年前他过世了，所以有多少钱都没有用的。 哦，还有一个例子，哦，我跟他谈过，在4年前我有跟他谈过，不对，我跟他谈过，哦，那时候他跟我讲，他还年轻，哦，大概那时候才40岁，他跟我讲，我这样健康，我哪里身体有问题？不可能有问题的，他跟我讲，他有买了保险，就 OK 了，因为最多保险费还给他支付医药费啊。 他认为看医生就可以了，但是他一个月多少钱呢？他一个月的月入15000新币 ，OK 吗？一个月15000的新币，他的收入。那么他有一个两个孩子，一辆车，一个老婆，啊、哦，一个妹。然后每次都跟我讲，人生短短几十年，不需要做这样过的啦。 他每次拜六礼拜都带他的孩子出门的，对啊，然后带他们去吃，一个家庭美满吗？美满吗？美满。美满哦，这个人他中风了，真的突然间中风了，然后会怎样？他中风了，他还没有薪水。 没有薪水，
但是他有保险费，赔他 600多千 ，OK 吗？新币，赔他 600多千，然后第一年有没有问题？他的生活，他生活没有问题的。第二年呢，他必须要，因为他要前面第一年他必须要很多治疗啊，他要赶快好起来啊，哦，因为他半身不遂了，根本坐轮椅了，他根本不能走了。 啊，他每次去治疗化疗治疗化疗哈、哦，然后钱慢慢用完了，第二年，他的工人先辞掉，因为车他老婆还可以带他孩子去读书嘛，啊、哦，那么渐渐的第二年啊，第二年的时候，他必须要什么，又要卖掉车了。 因为经济慢慢紧了，啊、哦，那么第三年，你觉得他老婆会怎样？他老婆必须要去做工，来维持这个家庭啊，来维持这个家庭哈、哦。那么同样的，你觉得他老婆十多年没有去做工，突然必须要去做工，你觉得？ 你们觉得他会不会很悲情？他是有心事，可能外面遇到了老板讲他或者朋友或者怎样啦，他心情不好，回到家里会不会有问题？跟老公没有问题，他会有问题啊。然后每次就吵架，到最后他的结果是什么？对，到最后。 他离婚，还没有离婚之前是怎样的？在三年，大概三年，他曾经拿那个轮椅啊，你知道我们厕所我们的厨房跟厅，它有一个高度的，大概是三寸，哦，他就把他的轮椅慢慢推到那个三寸那边，做什么？因为他不能站啊，他很辛苦啊。 哦，他怎么？他自杀，他从前面这样啪下去，整脸都是血，整脸都是血，死还不要紧，不死呢？不死他会怎样？全家人为他担心咯，会不会？老婆是不是要辞掉工作来看他？不然等一下再自杀呢？怎么办？所以你觉得？ 健康重要吗？真的。然后我们在这里，我们是怎样的一间公司？我们是 Reway 嘛，对吗？我们做的行业是什么？健康。这样真的不要开玩笑哦！每天早上要把两粒 potato 吞下去，预防好不好？好。啊、哦，我重回来哈、哦，刚才经济，哦，刚才。 经济讲真的，我们每次如果一个人是做工的，他没有想过，他也没有想过，他每个月拿的薪水刚刚好，只能他的生活费而已，有没有做工的人会不会这样？刚刚好而已。这样如果你没有想过真正的想过这份工，接下来。 也会不要帮到你，真的要好好思考啊！我每个月都在烦钱呢、啊。同样的，如果是一个做生意的人，他真的如果现在每个月还是在烦钱的问题，还在是烦开销的问题，我们真的必须要好好的冷静的坐下来想，我们的生意还可以继续吗？或者多一年？ 两年，我们可以给我们的工人、给我们打拼的工人多一点点工资嘛？如果不可以，我们真的要想一想，好，那么我们的行业是对的吗？我们的生意可以制造我们可以赚多一点嘛？如果不可以，真的哈，要想一想。那么有很多现在的行业里面，不管什么行业，如果我们想。
这两三年，如果你的生意、你的行业里面不能令你在这两三年可以赚到你所要的东西，同样的，一定要想一想，不然接下来会更辛苦。刚才我讲过，因为这个过程我走过，我欠人家120万，就是我没有本身去想过我的生意可以做多远，我的生意可以做多大，所以导致我本身欠人家一大笔钱。我不希望在座的朋友们跟我一样，真的回去要想一想，好不好？好。同样的，在这里第三个哈，社交。我们如果做一个人，我们很有钱，我们很健康，但是没有朋友，好不好？没有朋友，朋友看到你就跑开，好不好受？但是为什么这个人会让人家不喜欢他？可能啊，可能哦，他是一个每次想要赢的人，不要输的，不然就讲有没有的话，让很多朋友听得不舒服。说这样的人有没有朋友？没有。所以我们要做一个怎样的？我们要做一个让人喜欢的人，那我们的朋友就会多嘛。怎样才可以让人家成为我们的好朋友？同样的，我们不要斤斤计较啦，可以吗？哦，还有，我们不要一点点小事都放在心上，就不可以。哦，那么真的，今天每一个人有电话吗？手上有没有电话？里面有没有很多朋友？有吗？如果我们把这些朋友当成是我们真正的好朋友，你说好吗？好。我相信有很多人只是里面只是朋友，没有深入进去跟他们交朋友的。如果把这些朋友当成我们的好朋友，我们有没有朋友？我们有了好朋友，我们有没有多一点机会给我们更成功？会不会？同样的，我每次在想，我看到一个人，就是我们的飞马阿宝，他很奇怪的，他不管去到哪一个国家，洋人也好，黑人也好，不管哪一个国家，他都可以跟人家沟通的，但是他不会讲英文啊，奇怪，哦，就是我啊。就是讲了段的啦，不是吗？但是他可以交很多朋友的，这样的人好不好？好。这样不用去到哪里都不用怕没有朋友的。同样的，我们的飞马领队在前面安倍，我每次也是看到他，每次叫什么？叫人什么？哥哥啊，叫姐姐啊，还有叫什么美女啊？你说人家听得爽不爽？会不会更多的朋友？哦，那么就很多朋友吧。那么同样的，我们讲到OK， 家庭，一个家庭如果要幸福，简单吗？一个家庭要幸福不简单，它必须要有本身要有责任的。一个人如果结婚，是一个人的事还是两个人的事？还是两个家庭的人的事？两个家庭的事情来的，不是一个人。同样的，今天比如讲我们本身有很烦的事情，我们到家回到家的时候，老婆也刚好很烦，他想跟你讲话，他跟你讲他遇到什么问题，你刚好很烦，你会怎样？你会听他讲话吗？
你完全不会跟他讲话，然后你会跟他讲什么？勒麦差啦，不要吵啦，我已经很烦啦，我烦这个烦那个，你还跟我讲那些无聊的事，会不会？谁遇到的可以举手吗？多，哦，因为我们会这样的，为什么？反过来，每次如果有这样的问题的话，我们本身。 我们的情绪可以控制的吗？情绪可以控制吗？如果我们的情绪可以控制的话，我们会跟他讲什么？我们会跟他讲什么？讲他要听的东西啦，给他 happy 一下啦，可以吗？这样有没有问题？还是讲他不想听的话，然后冷战2个月、3个月？冷战你知道什么吗？ 不说话，夫妻不说话，有没有遇过？有啊，夫妻不说话。那么，如果你想让他讲他所要的东西，然后你跟他讲他本身要的先动，好，他本身想要得到的东西，给他先，一定没问题的。如果他还在问呢，你要怎样？如果你还他在还在问，一直在问。 你要怎样？老板有没有叫我一叫我们一招，忍多5分钟，有没有？怎样忍？吞口水，对啊，他还在来，哇，他越装越爽的嘛，因为他要达到答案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在忍多5分钟，他给他答案呐、啊。哦，那我有试过，真的，我本身试过。老板说半个小时里面，你如果可以忍过，一定喝水的。 那我就每次我老婆来找我讲话的时候，OK， 我搞定他的先，他又在另外一件事，我也搞定他先5分钟，半个小时一定好写的。我已经有试过了，然后我还可以带他去吃饭，在吃饭的时候才讲我要听的，你觉得他会不会听？这样会不会问题？这样就不会问题他，对吧？同样的。 一个家庭要幸福，我们必须要以身作则。我们要怎样付出在我们的家庭？同样的，在家庭付出的时候，同样的，孩子。 有没有？我们夫妻两个人，每次都要，我们要解决我们的孩子问题。孩子有没有问题？如果孩子有问题的时候，我们要怎样解决？第一，同样的要问我们本身：我们如果要带孩子不听话。 那么我们要问自己什么？我们是怎样的一个爸爸？如果我们要怪我们爸，怪我们的爸爸不好，我们要问我们是怎样的孩子，对不对？同样的，我们要怪我们的妈妈，我们要必须要真的要问我们是怎样的一个老公。所以天很清楚的，老天爷很公平的。 每次我们用一只手指指着别人，几只手指指着我们？3只手指。老天爷要做什么？要叫我们反省，不要一直指着别人，问问自己，一定要做到什么，负责什么，对不对？不要一直怪别人。同样的，一个家庭要幸福。 我们必须要一个人，我们必须要一个好的家庭，他不是只能做讲而已，他必须要是要去耕耘的，要把一个家庭没有问题，我们必须要是怎么样的？我们必须要告诉我们自己，不管做什么，我们要有责任的，不要每次推给家里的人，好不好？好。OK。 同样的思想。
我们一个人的思想是什么？一个人的脑袋，如果有多少知识在里面，我们的脑袋有多少知识在里面，我们就有多少东西在我们脑袋里面，对不对？如果我们的脑袋空空的，什么都没有。 你觉得有很多朋友吗？没有。人家我们问人家问他你懂这个吗？他跟你讲不懂。问你这个会不会？他讲不会。这样的人可以吗？不可以。然后真的我们要本身要进步的话，我们必须要怎样？我们必须要自己。 去学习我们本身的什么智慧，但智慧我们在哪里学？就好像今天对，就在立位，就好像今天我们在这个会议里面，我们是来什么学习的？但是还有学习的办法在哪里？在哪里可以学习？书本。如果我们每一次在阅读的话。 你觉得会辛苦吗？对，我们在阅读的时候会啊。以前我看书三篇我睡觉了，有没有这样的人？有。但是因为在瑞威，我每次在瑞威这边影响了我，我现在看书还可以顶过去的，不只是三篇呐。好，为什么？因为我要知道，我们必须如果有智慧的话。 我们跟人家谈东西，来问我们人家这个懂，别人问我们这个懂不懂，我们可以懂不懂，我们也懂啊，不用说我这个我不懂，那个我不懂。同样的，我在这里我看到了米德丹，哦，他每次在 office 啊，在我们一直的团队里面啊。 他每次以前他不看书的，他现在每一次大多数到了晚上10点多，有时候大多数了可以说大多，他会翻书的，他拿书来看的，他很清楚，他可以在书里面得到他想要的东西。那么，如果我每次也是这样哈，我看他这样做，他在进步了，他一直在进步。 那么，同样的，我也跟着他多看多一点书，这样好不好？好。在六位就是让我们完全一个人没有知识的，就是我，啊，在学业里面我没有知识的，我读书也是很快毕业，但是今天虽然我一直忘记词，哎不，我忘记我的东西，但是我可以站上来，真的，这是六位给我的。 真的，我很感恩瑞威公司，好，谢谢你。同样的，第六个目标，精神目标。什么是精神目标？因为人，人他有什么？因为我们是人，我们必须要有良知的。 我们做东西要有良心的。如果是因为人，他是一种高等，可以讲高等的动物，他懂得分什么可以做，什么不可以做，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对。啊，什么是对，什么是错的，然后。 他必须要用良心去做的。同样，今天如果一个人每次想设计陷阱，然后人家达不到的东西，他达得到，这样好不好？这样的人好不好？同样的，在这里，Dr. Lim讲。
我们要怎样是怎样的一个人，我们要当心无愧。如果今天我们赚了很多很多很多钱，但是我们在后面每次害人，你说好不好？也是不好的。如果今天我们同样的赚到了很多钱，然后我们又可以帮助我们的朋友去达到他的目标，但是我们用正面的说法带他去赚应该所赚的钱，好不好？现在我们做人真的好，在我亏了120万的时候，我问我到底为什么会这样，我反省我自己，但是我当心无愧，所以我今天也可以把这个120万还完。同样的，因为我是用良心的，我不要去骗人，我跟人家借钱我一定要还给人家钱，我不会说不还，我不管跟你借多少钱我都想办法去还你。同样的，为什么我要这样做？我要跟我自己交代，不管我今天赚了多少钱，我需要跟人家交代吗？不需要。但是我很清楚，我必须要向我自己交代。为什么呢？因为我是有良心有良知的，不要一直设计别人然后达到他自己的梦想，这不好，好不好？还有我们要做一个 steady 的人，对啊，我要做一个 steady 的人。怎样 steady？ 讲到做到，可以吗？不要讲一遍讲一样，另外做的一样，根本帮不到自己，还给人家讨厌。好，那么我们有了这六个目标，我们会成为一个怎样的人？如果我们做的这个平衡点，我们现在就每个人就好像可以站在台上，他根本这一世人不敢想象他自己有可以站在舞台上面然后跟人家分享，对不对？你说在瑞威，我在瑞威这短短的四年我改变了很多，这是我自己讲的，我改变了很多，因为我知道如果我想要成功，我只有一个方法，不要单单心动，我必须要行动才可以敢敢站下来这舞台，还忘记词，还忘记怎样讲的，真的在这里这四年很快就过了，然后我放一点画面给你们看一下。因为以前我每次跟人家谈瑞威，他是一个怎样的公司，他跟我怎样的，他每次会跟我讲一句话，他会说你要破产了吗？你才可以做得到吗？有的就说我没有钱我哪里可以做到，这个公司是要有钱的，他的人脉比较多，会每次给我这个借口。但是我们在瑞威里面，我们看到，你看第一个，这个是谁？谁认识他？ Raymond， 你可以看到 Raymond， 他从第一天来的时候，他口袋10块钱还不要紧啊，他每次人家喝咖啡，要还钱，要吃饭，要还钱，他就走开的一个人啊。但是他现在他是怎样的一个人？不单单在这边拿回他的健康，他还可以怎么？他可以拿到他想要的东西，这是他的第9个月，第9个月，
你看他在短短的口袋剩下十块钱，短短的真正的付出的时候，才九个月，他就买了一辆 S Class， 来给他一个这类掌声。同样的，你看他在日威，他拿到什么？他的人生价值咯，爽吗？ 我们要的是什么？我们要有人带，我们要有什么价值啦，对吧？同样的，你看以前他家人，他包括他孩子、女儿，他讲话没有人要相信他的，因为每次放飞机。但是现在你看他的孩子、他的女儿，还有他的另外一半，真的是多么的幸福，真的。 我们在日威，我们很感谢日威，啊，因为日威有四个人，啊，要让我们更多人成为这样的人。同样的，我以前还没有来的时候，我健康吗？我不健康的，我差一点中风跟心脏病的，但是我来到了日威，拿回我的健康，还不要紧，啊，一年多的，一年在日威的一年处。 好，我买了一辆 S Class， 还现在换了一辆 BM 7 Series， 我完全不敢想象的，这样好不好？还不要紧，因为我们如果口袋没有钱，如果我们要坐飞机，可能吗？不可能的。但是很奇怪的，我在日威第一次坐飞机的时候，跟我们的总裁。 跟公司出门的时候，从那一天起，只要你相信日威，日威就让你想飞哪里就飞哪里，好不好？是太过爽了。同样的，你看到我们几个领袖笑得灿烂吗？为什么？为什么？开心啊，跟钱没有关系啊。以前我一直烦钱啊。 对吧？等一下花了这个钱不懂怎样去，又找回这个很辛苦。但在日威不用担心，刚才阿伟也讲碰来碰去就可以了，好不好？好。同样的，你看，刚才我又讲回真的忘词的嘞，还可以走红地毯，爽吗？你们要吗？我不要忘词了，不要像我了，好不好？但是这个光彩，这个光荣。 我们这一世一定要达到，就在日威就可以了。你看公司是多么的付出，每一场表扬大会，他花的钱是百万，可能大厂的千万就可能来的。你看他是多么的为我们而做，然后我们没有上来可以吗？不能啊。同样的，这四位。 真的人物啊！我在想，每次我在想，这四个人是怎样的一个人？奇怪的，当他今天你觉得他们有钱了吗？有没有？有钱了。但是奇怪的，他们四个人，好，这四个人还是在同样的一条线上，还是。 跑来跑去，跑了。他们为了什么？在日威，他们为了什么？他们要让日威所有相信日威的人得到他们的想要的东西，然后给每一个人都有这六大目标实现在他们的身上，好不好？真的，我们要给我们的日威总裁和副总裁一个热烈掌声。 因为有他们，真的，今天不只是我一个领袖，很多个领袖，包括我，啊，我完全没有想过。我孩子那时候要读大学的时候，真的是没有钱的，我在烦怎么办哦。然后我孩子跟我讲，我不要读书。但是他现在下个月他读完大学了，真的谢谢，谢谢刘威。 他要读完大学了，我根本现在我女儿也在读大学，我根本不用烦钱，真的在这里，啊、哦。
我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讲真的，每一个人有一间公司，这间公司很大间的，但是这个老板他有很多员工，他每次都喜欢骂他的员工，这样的老板好不好？不好。很奇怪的，有一天早上一大清早，他的玻璃门要进去 office 的一个玻璃门，他粘住，粘住什么字？阻止你成功的人死了。哇，每个很高兴啊，会不会高兴？但是会不会想，这个人到底是谁？会不会？但是下面又写着他的殡仪馆在哪里，所以这些同事同样的就去这个地址的殡仪馆。他们去到哪里，还是有一个玻璃门盖住的，外面写的不要让你成功的人死了。人很多人就看看看看，里面有个棺材，但是看到那个棺材那个盖是没有盖的。而每个人就很好奇，人越来越多了，那个盖就开了那个玻璃门。一开进去的时候，有很多人就想进去看到底究竟这个人是谁。那么很奇怪的，每一个人的脸色是带着怀疑，到底这个人是谁。他们走进去的时候，他们转一圈出来，他们的脸型悠悠的，头低着，每一个人走出来，到底发生了什么事？看了那个棺材里面发生了什么事？然后要不要知道？要。因为里面有一片镜子，这个镜子上面写着，阻止你成功的是你自己。这样请问大家，今天如果我们不成功，是谁让我们不成功的？我再问多一次，今天如果我们不成功，是谁的问题？这样我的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